能够知道，因为我们从外部没办法看到这个树木内部的形态的情形，但是展示的是非破坏性检测的仪器。那当然呢，这个仪器呢，最主要是透过转速跟它阻抗的这个分析，能够知道树木内部的结构是不是有受到腐朽的情形。那因为我们也知道，因为这个树是慢慢的往外长嘛，但是内部的这个木材可能有100年以上了。那100年以上有可能它腐朽了，但是外面看起来好好的，所以其实很多的这个树木，我们看它倒下去之后折断之后，我们才发现说啊，内底拢凹料啊，所以透过这个仪器，我们大概就可以知道说，如果在内部有哪一个这个结构已经这个腐朽了，那它马上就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我们这里有这个波峰跟波谷的形态，就可以知道说在几公分的时候，这个树木内部是不是有腐朽。那当然这只是其中一种非破坏性检测的方式。那当然一般而言，我们对于屏东县的受保护树而言，我们不单只是做一次这样子的检测，我们还有我们这边还有音波检测，所以等一下检查结果怎样？检查结果都是 OK 啊。怎么看？因为结果，它是检测的时候，它实际会显示在那个荧幕上面。对。好，距离答案检测。其实最直观的嘛，绿色的就是 OK， 但是有蓝色、红色的部分，这个就是它们内部已经腐朽了。但是其实你从外部的形态看起来，它还是好好的一棵树。那当然这个图不是那一棵的啦。那只是说，如果透过那样子的仪器是可以这样子看到它的内部的。那当然这样子的检测方式其实是很科学的嘛。就我们可以直接知道说，它腐朽的面积的大小在哪一个方位有腐朽，那我可以知道说，这棵树要不要做其他的方式的管例如说我要帮它立支撑架啊，我要用绳索把它固定起来啊，或者是这棵树可能在学校的油气的这个油具的旁边，那我可能是不是要把它做移除？因为怕它带来危险。那所以透过这样的方式，我们在处置任何一棵树的时候，就会比较有理由，就说那为什么你要把这棵树移除？那我可以告诉你说，它内部腐朽超过30%有风险。那我们知道超过30%，可能这个一阵阴风吹来，或者是我们时常会发现，太阳很大，没有风，树却倒下来了，其实是它的结构不行所以就内部有腐朽的情况，透过这个就可以知道。不行啊。